来到指教社2022年的星空艺术节，伊入来到活动的场地，会当看到有真侪小朋友欢喜坐着小火车，也有小飞机伫咧空地之间来来回回。对真侪单位中会当找到加侪各种的流行服装设计好的单位，内面藏的每一套礼服，拢是甲一般市面上的传统礼服无同，充满了设计感。其实这一次的活动啊，是我们印文化局还有维维光这个婚纱的公司的这个合作哈。那我们利用我们服装科3年级的选修课，那其中有一门课是礼服的设计制作。那我们的孩子们就是维维光送给我们10套的，就是怀旧的礼服。然后让我们做一些就是孩子的创作跟改造。那我们的主题就是要以环保、永续跟时尚的概念做一个出发点，然后让学生去做一些创意的一个设计跟展出。所有的礼服拢来自伫咧2021年时阵高档的新娘纱公司送的，互老师甲学生会当结合课程，互学生会当以环保的概念作为设计基础，来去设计出教条中所呈现出来一套一套美丽也有设计感的新娘纱。我们拿到了这件礼服，一开始看到的时候，它是呈现一个蓝绿色的样子，所以我们想到了是一个动物以及植物的感觉。然后我们是设想它是动物的，所以我们想到了蝴蝶跟蛹，一个破茧成蝶的感觉。所以我们用了破茧成蝶为我们的设计理念，在上半身的地方我们用了蝴蝶的元素，然后下半身是茧的感觉。然后这些灯泡我们都是用就是毛毛虫变成茧的过程，然后这些毛都是毛毛虫小时候的样子，所以这件礼服我们是想要呈现一个就是动物们破茧成蝶一个成长的历程这样。这件作品主要是以环保为设计理念发想，那我们下摆的部分是以火烧、喷漆以及塑胶的方式来呈现正在被人类侵蚀毁坏的自然景象。然后我们以比较写实的手法，希望大家就是看完这件作品之后，可以确实的做到环保、减少资源浪费的部分。那以上就是我们的设计理念发想。这摆展览用环保永续甲时尚做结合，互学生会当发挥各自的创意，配合活动，互学生有一个创作展现作品的平台。展览新闻刘品言采访报道。